城市测验啊，就是考朋友的啊，给拿来录一下。这最后一个啊，秦始皇活了几岁啊？活了49岁啊。那莉台风啊，以前到台湾一个最厉害的，他最厉害是滞留台湾啊，他像剪刀一样啊，就是来了又走，走了又来，搞了两次啊，就滞留。滞留台湾49小时，那时候北台湾大淹水啊。纽约地铁有多少条路线呢？28条啊，所以有些啊外地来的啊，就是不会走啊，路线太多了。纽约的自由女神啊，高度啊是它是法国啊，法国送她的啊，那么大船怎么载？船载不了，就拼装啊。一部分一部分用船载过来，然后在纽约那边啊再来组装啊，到96公尺。袁世凯生了几个儿女啊？32个啊，他的姨太太很多啊。袁世凯在民国5年啊，很早就过世了，因为他宣恢复帝制嘛，被人家骂臭头嘛，心情不好，加上本来就有点病就死掉了。袁世凯活了56岁。啊，陕西嘛，兵马俑啊，出土的陶俑多少个？一共出了差不多1000个啊，1087个。本来都彩色的啊，后来一碰到空气啊，很快就褪色了。马克吐温呢，啊，活了几岁？活了75岁，文豪啊，美国文豪啊。马英九，民国几年出生？民国39年，70多岁。玛雅文明啊。秘鲁那边玛雅文明最后的部落啊，它是最后一个啊，不是主流，主流的早就灭掉了啊，就是最后一个部落，1697年，玛雅文明建立在西元前2000年，很早了。所以它怎么造的啊？怎么建立的？怎么消灭的？搞不清楚。马关条约嘛，中日甲午之战，中国输了嘛，100多年来这个奇耻大辱。签约是1895年啊，就是海军的军舰的吨位数啊不输日本啊，但是训练太差啊，后勤太差。高雄佛光山呢，花多少台币啊，多少亿元新建啊，100亿。所以我是对这个佛教啊盖这个大的寺庙非常反感，这四大皆空嘛，怎么搞这个东西。高雄美丽岛事件啊，那时候就民进党啊，因此慢慢就建立啊，就是后来开放党党纪嘛，啊，那是闹得很大，高雄啊还有桃园啊，就是发生民国68年啊，要是考朋友都是民国啊，很多用民国。高雄捷运总长度啊42公里，这台湾就是很奇怪，台北被叫天龙国嘛，就台北捷运人很多啊，赚钱啊，其他做不太起来，因为高雄第二大城市啊，也做不太起啊，台中更变得很奇怪啊，这票价不太贵啊，就可能很多人骑摩托车吧，或者不想坐，很奇怪。古画大师啊，张大千活了多少岁啊？83岁。张大千就是深度近视啊，1000多度近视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在敦煌临摹，就是那个照那个古画来画，山洞里面啊有蜡烛啊，所以视线不好，所以出来以后画绘画技术是很棒啊。但是眼睛就坏掉了。像1公斤的海水晒干以后可以留下多少克？只有35克。啊，反正无所谓嘛，你看那个海边嘛，就是你海水进来没关系啊，无所谓嘛。啊，反正这个只能留下一点的这个海水一直灌进来没关系。液体金属有几个？17个。液态金属。清朝官员分为几等啊，就是18个，你说九品嘛，九品它有正一品、正从一品嘛，正三品、从三品，所以九品乘以二等于18，18等，就九品等于18等。当然还可以再分细一点嘛，就又分几级的，大致上是九品18等啊。清华大学创立于哪一年？1911年啊，所以清华大学创办学校的时候啊，1911年就是民国元年嘛，没钱嘛。美国给钱，
那你叫美国人掏钱，他也不干了，就是根子可以放下不要了。现任教宗第几任？266人，很多了。现在现成《山海经》嘛，《山经》《海经》《大荒经》啊，什么全书4篇，多少字？31000字。现有记录啊，老鹰最久可以活到37岁啊，所以动物一般活得比较短了、啊。因为动物啊，动作一般比人快嘛，就是反正生物啊，动作越快的命越短啊，动作越慢，看乌龟嘛，活得最久，最久是植物嘛，植物都不动嘛，不动就活得久。啊，理学大师朱熹啊，生于几年？1130年，第一次十郡东征呢、啊，有人有的历史学家说8次，有的说10次啊，就是征那个啊，就是。基督教和回教争了耶路撒冷啊，因为耶路撒冷同时是两个教的圣地啊。第一次是1096年，荷兰人，因为我有一个其中一个朋友啊，他是历史博士，所以很多考历史年代。荷兰人哪一年开始侵略台湾了、啊？就登陆啊，1642年。啊，陈建仁呢、啊，目前的啊，快要换人了嘛，啊，因为5月20号新总统赖清德上任了、啊，就。换坏人嘛，现在是陈建仁嘛，啊，第46任嘛，还要换卓荣泰嘛，两个都没脾气啊，陈建仁没什么脾气啊，卓荣泰没什么脾气啊，不像苏贞昌，苏贞昌的脾气那么大。吴秀福哪一年呢？啊，报纸啊，这皇帝最后一个皇帝的弟弟跳海而死，1279年。啊，雪隧就是台湾宜兰嘛，有一个雪山隧道啊，那很难开的啊。最低限速每小时70公里，啊，可它只有2线道，所以很讨厌啊。有的时候2线道，其中有1线道就乌龟车。什么叫乌龟车？那给你开个50公里，哇，那怎么办？又不能超车，又不能变换车道，哇，后来要罚钱，很奇怪，它就开得很慢。麦哲伦哪一年完成绕地球一周啊？1522年啊，所以哥伦布是发现新大陆啊，哥伦布没有去过北美啊，但是发现这个美洲啊，但是第一次绕地球一圈是麦哲伦，葡萄牙。围棋啊，黑白棋子各有180颗啊，总共360颗。报纸啊叫全开，我们就一般有4开、8开、16开、32开。报纸全开宽度是154公分啊，最大公因数是哪一个数字？是1啊，任何数字都可以被移除啊。氮气占大气层啊，空气70%，所以空气中最多的比例最多的不是氧气，是氮气。大气层有700公里啊，蛮高的。紫禁城忘记的时候，一张门票台币大概多少元起？它有好几种价钱，啊，最低是312换算。啊，著名的《纽约时报》啊，创立哪一年？1851年。啊，著名的环球小姐啊，历年来共选出多少个冠军？71个。啊，著名的 AK 步枪啊，弹夹可装多少发子弹？可以装30发。为什么 AK 步枪那么久好用？因为它几乎不会故障啊，可以持续发射，几乎不故障啊，所以很好用，又便宜啊。苏俄人发明的。著名的伦敦桥长度多少公尺啊？283。啊，著名的德国科隆大教堂高度157啊，科隆就是尖尖的、高高的。那个叫哥德式的啊建筑啊，有比较有名的哥德式啊、巴洛克式等等。钠啊就很咸嘛，钠在盐中的比例40%，所以人体摄取钠太多，盐分太多不行。公的长颈鹿平均体重啊将近一千两百公斤啊，1公吨多，很重，也还大嘛。黄金的比热值多少？0.13。黄金的熔点啊是1000度还会融化。而黄飞鸿生于哪一年啊？1847啊，比国父还大个将近20岁啊。啊，当面电影那么神啊。黄飞鸿享年77岁啊，也算高寿。啊，黄埔啊一期有多少位毕业生啊？有645位。黄兴死得很早，以前叫孙黄，孙中山跟黄兴两个，但是蒋介石执政以后啊，就不太提黄兴，所以后来呢搞不清楚黄兴了。
他是民国几年呢？魏书学啊，宋玉不是民国五年了、啊，四几岁死了。黄兴国42岁，传说中关公的青龙偃月刀，这传说嘛，根本没有嘛。啊，三国时代还没有青龙偃月刀嘛，还没有青龙刀嘛啊，这应该念青龙偃月刀，重82斤，相当于现在18到19公斤。啊，圆形360度嘛，换算成我们像台湾国军炮兵啊。叫做多少米的叫6400米的，这一般不知道。啊，圆周率小数点后面是无限位数啊，目前占着多少兆的位置，62兆。奥斯卡金像奖到现在有多少位男主角，是85个人。啊，微软嘛 ,Microsoft, 总市值啊，台湾多少台币啊，多少兆元，90兆，非常大。而且这些现金部位最多的微软。东西卖的贵啊，但他人家也是花钱去研发嘛。啊，慈济啊，65公分高宇宙大觉的偶像，售价台币多少元呢、啊？33万啊！我觉得这都胡搞瞎搞了、啊。啊，佛教人怎么搞？台湾这个佛教，我觉得慈济啊，这个佛光山啊，我觉得也是糟糕，钱都多得不得了，还要一直募款，一直募不停。就我认识有一些人压力很大，为什么帮他募款呢？这压力很大，那钱已经太多了嘛，学那么多你还要去卖一个那么贵的，那本金33万，本金有限嘛。慈济医院多少家分院？7家啊，那慈济也是嘛，做盖医院是好嘛，可是你说穷人去有没有？可不可以不要钱啊？可不可以搬家？也不行。慈禧啊，活了多少岁啊？72岁。搭乘高雄捷运啊，一票随便坐啊。台湾的高铁就是，你只要，就是你买了哪里到哪里，可是你在里面随便坐，坐一天都是那个钱嘛，最高是40块。啊，新加坡人口多少万啊？540万。啊，台北市人口多少？403万，所以一个台北市人口就差不多新加坡啊，所以新加坡很小嘛。啊，新台币发行于哪一年？1949，民国38年。那之前有旧台币，所以它叫新台币啊。现在也不讲新的，常讲台币。啊，星光三月啊，台北有名的啊，百货公司，台湾多少家分店？19家。新型的核子动力潜艇啊，是美国的啊，最大潜水深度是1000公尺啊，1公里啊，也在下不去，因为海水下面深海里面压力太大。啊，新疆总面积多少个台湾大？49个，你看多大啊？有南疆、北疆嘛？为什么叫新疆？啊，清朝啊，啊，左宗棠啊，收复新疆嘛，讲是讲收复，其实是侵略嘛，叫新的疆土嘛。啊，杨家将始祖杨继业啊，也叫一般叫杨令公嘛，老令公娶了7个。啊，他本来姓刘啊。啊，楔形文字啊，是公元前多少年苏美人发明？3200年。啊，台湾以前早期啊，60年代有一个民国60年代有一个十大建设啊，总共花台币多少钱？2000亿啊，当时2000亿很大。这当时蒋经国啊很厉害，没有钱就直接宣布，先宣布十大再去找钱啊，就是跟沙烏地阿拉伯啊那些国家去借钱。啊，群星会老歌星啊，青山啊，今年79岁，他现在已经超过80了。意大利有多少个教科文世界遗产？58个，很多啊！啊，最多当中国大陆嘛。啊，万里长城全长多少公里啊？2万多公里。但现在看的长城，就是最多是明朝的，明朝以前的已经都没了。号称千湖之国的芬兰啊，今年有多少万个湖？18万个湖泊，大大小小。司马光编撰的《资治通鉴》全书多少万字？300万字，大说明。道教多少个法门啊？3600。佛教不是佛教，佛教跟佛家不一样，佛家是84000啊。达文西啊，意大利文艺复兴的达文西天才啊，出生1452年。啊，铅球职员的世界纪录是23公尺。雍正在位多少？只有12年啊，所以雍正确实厉害。他接位的时候啊，康熙留给他钱有一些。不是太多，就是他死的时候啊，留了很多钱啊，给他给乾隆啊，乾隆又把他花光。
电脑常用的机械式键盘的寿命啊，可以按多少次啊？就键盘，键盘有104个嘛，啊，每一个大概可以按8000万次，可以按很久。电影《哈利波特》一共几集？是8集。台湾的嘉义位于北回归线，有南回归线嘛，北回归线嘛，位于北纬23.5度啊。对日抗战的时候，中国最多划分几个战区？12个战区。对日抗战的时候，日本关东军啊，人数最多有多少万？70万。啊，日本没有关东军，但日本关东军在哪？东北，就日本在东北，中国东北的军队叫关东军。啊，当然在日本的时候，那个是小关东军啊，那我们一般指的是在日本的，在中国东北的叫关东军。彰化有个大佛，高23公尺啊，铜做的。满清入关的时候，八旗中正黄旗兵力过35000人。所以清朝入关的时候军队没那么多啊，所以照理说打不下来。那是明朝末年的皇帝啊，就是昏君啊。昏君啊，然后不团结，不然打不下来。满清有多少个旗？24个旗。我们是不是说八旗嘛，那是满洲人八旗，还有蒙古八旗，还有汉人八旗，一个3824旗。满清呢，总共有14等王，有多少位？陆续有240个。而清代重量大约1担，我们一担的米啊，一担的谷物啊，相当于现在31公斤。汉武帝啊，总共用多少个年号？11个吧。所以年号不能代替皇帝啊，因为他年号好几个，总共11个。所以雍正你不能叫雍正啊，不能当皇帝，他是年号啊，或者康熙，或者啊乾隆，你要讲乾隆帝啊。那当时人也不讲乾隆帝了啊，也就叫圣上，当今圣上的皇上的皇帝了啊，因为当时就一个嘛。汉书记载当时西域有多少国？36国。汉族人占中国总人口的比例是90%啊，所以90%是汉族人。啊，汉朝总共多少个皇帝？25个啊。汉朝国祚总共延续了400多年。这个藏传佛教有多少个宗啊？华严宗嘛，天台宗嘛，禅宗嘛，有10个。啊，所以这个佛教起源于啊，就是接近印度的地方嘛，啊，天竺那边嘛，就接近印度，释迦牟尼嘛，然后传到中国啊，就汉传宗教啊，汉传佛教啊，然后传到西藏啊，有这个藏传佛教啊，又传到东南南传佛教。福建武夷山山地海拔多少公尺？2158公尺。上面有多少个珠子啊？都黑色的嘛，91颗。维基百科估计啊，美国中央情报局正式雇佣人数有21000多人啊，还有很多啊，就是非正式的啊，就是约聘的啊，另外包括县民啊，所以他钱很多啊，他的预算很多啊，还有除了预算，他自己会想办法弄钱。闻名全国的美国海豹部队有7队，海豹7队啊，当然最有名是海豹6队，就是去杀宾拉登的海豹6队。蒙古第几次西征的时候，由窝阔的长子拔都为统帅，第二次西征啊，蒙古一共3次西征啊，第一次就是成吉思汗自己，宾士300轿车再加汽油多少公升？150公升啊。赵匡胤啊，几岁当皇帝？33岁。银河系最多有多少颗啊？多少亿颗恒星？因为这是估计嘛，谁也不知道嘛，估计有4000亿颗。铜的比重是9。刘邦啊，被匈奴围于啊，就山西那边嘛，平城白登山是公元前200年。刘备病死于哪一年？223年。啊，广岛原子弹嘛，广岛传奇嘛，广岛原子弹造成最多多少万人死亡？受伤不计，22万人死掉，就大概瞬间就死掉啊。德国人口啊，2021年多少万人？8000多万人，也没有很多，欧洲人比较不太深。德国总共生产多少个厂牌的汽车？10个厂牌啊，一般就知道宾士嘛， BMW 啦， Volkswagen 啦， 啊这个四个圈的啊，这些总共10个厂牌。标准按键有101个按键。标准篮筐高度是多少公分啊？就三三
三公尺啊，360公分。欧洲的蓝，我们叫蓝色多瑙河嘛，其实也不叫蓝色，还有很多颜色啊，不同的地区啊，不同的时间啊，一般是叫蓝色多瑙河的流经十个国家。欧洲有多少个国家？48个。欧洲几个半岛？有3个半岛：意大利半岛嘛，巴尔干半岛嘛，还有伊比利半岛。伊比利就是西班牙、葡萄牙嘛。而潜水人员所吸的空气瓶啊，一般叫氧气筒，那你不能全部氧气啊，肺会爆炸。空气瓶，氧气只混在里面，其中氧气比21%、就差不多大气的比例啊，就不能叫氧气筒，而叫空气瓶。当然里面氧气，要是占21%，氮气还最多。澎湖跟台湾最短距离多少？就45公里，很近。澎湖县政府调查，澎湖群岛是有多少座大小岛屿？有90座，很多。纬度一度等于多少公里？111公里。参议员今年68岁了。啊，五万人家下台，这个人很平庸啊，啊，没有什么能力啊，这个胆子也不大啊，就是又觉得神隐，做得不好。蒋中正担任总统多少年？25年啊。蒋介石出生1887年。蒋介石北伐初期的时候，共组成多少个集团军？啊，就军在上面叫军团嘛，8个军团。蒋经国享受多少岁啊？78岁。而蒋万当选台北市长的时候几岁？43岁，很年轻啊，帅哥啊，在美国念书啊，在美国做过事。但是根据考据啊，他应该跟蒋经国没有血缘的关系啊。邓小平身高，小矮子啊，157啊，蒋经国157，应该实际上还不到。郑成功死的时候几岁啊？39吧，很年轻啊。郑克爽是他孙子啊，像施琅，施琅本来是郑成功大将，投降于啊1683年，就是郑成功儿子啊郑经啊误会了，就把以为施琅辩解了，把全家杀掉，所以施琅就投降清朝，然后带着海军啊就过来了。郑和7次下西洋，最后一次啊是到哪一年起航？是1425年，最后都到了非洲东岸。啊，曾经台湾举重选手那是很多年前了，拿下奥运奖牌，个子不大啊，但是他有分歧嘛，就很厉害，就拿到1984年拿到。凯撒垦丁台湾那个南部啊，垦丁凯撒饭店多少个房间？280的啊，但我住过很多次啊，啊，但是里面一个房间贵啊，一种房间贵啊，一种房间便宜，为什么？面向海的就贵嘛啊，但是它背面了，面向山的就便宜了。就是啊，研究根据不同学者研究啊，十年文化大革命啊，最多死亡人数多少？2000万人啊！这个是，所以毛泽东是非常糟糕的一个人啊。所以大陆，中国大陆还很多人崇拜他，莫名其妙。就像蒋介石也是一个很糟糕的，台湾也是莫名其妙。以前呢，很多人崇拜他。啊，根据统计啊，日本东京女性当中没多少人就一人是 AB 女人，有很多素人嘛，对，每2-3个啊，这东京比例特别高，其他地方都低。根据统计，全世界有多少个大大小小不同宗教？有10000个，很多。根据专家考证啊，1291年宋代时人口有多少？7000多万人，也不多。整个罗马帝国，它后来分西罗马、东罗马，整个存在1500年。所以到现在，欧洲还有罗马帝国的影子啊，就像中国现在还有汉唐的影子嘛。你看习近平就在恢复汉唐盛世嘛，万国来朝嘛。历史学家承认中国只有女皇帝4个。历史学家认为啊，中国从西周共和元年，公元前多少年，中国开始姓氏，841年，也就是外国人承认的啊，姓氏承认啊，之前什么三皇五帝不承认，因为没有证据嘛。澳门有多少间合法赌场？50间。澳洲叫澳大利亚，人口2500多万，跟台湾差不多，地广人稀。所以整个澳洲就是围在四周的海岸，中间没人啊，没什么人。澶渊之盟啊，宋朝跟辽国啊，要并在1005年，那个打不过辽国人，因为这个北方的胡人啊，骑马射箭很厉害，打不过，汉人打不过。从汉朝，从那个
啊，从那个秦朝前面啊，从春秋战国就打不过，因为他们不怕雪啊，那茹毛饮血啊，啊，汉人碰到雪就吓死啊。蚂蚁可以承载自己自身体重多少倍？20倍啊！所以蚂蚁都是大力士。诺贝尔文学奖一共多少人得到？120个。猫缆啊，台湾这个台北近郊南边的猫缆，由动物园站坐到猫空站，确认单程票价台币120块。赖清德啊，2024年就今年总统大选，他选上了，可以获得学区补助款啊，一票30块啊，可以拿到1.6亿。啊，这可以自己拿走啊，也不必充公啊。他自己说要成立基金会什么，他的事就他私人的啊，不是党的。赖清德是中华民国第几任总统？15任啊。辽朝一共多少年？210年。霍去病啊，几岁病死？23。就霍去病跟卫青很厉害，霍去病就像亚历山大，18、19岁啊就很会打，也很少输过。以少胜多，这是传奇人物。禅宗啊，从六祖慧能以后，共发展出临济宗，一共集中5宗啊。所以佛教嘛，这原始佛教实际上到中国传了一大堆啊，越来越乱，到现在越来越乱。本来就一个宗教，而且放了变成几十个啊，到底哪一个是真的？啊，声音在空气中的速度是每秒340公尺，在水中每秒1500公尺，所以一般很难想象。声音啊，在水中传播速度更快。声音啊，进行一般是343公尺。啊，这个就不管，这个我有个朋友啊，啊，旧约跟新约圣经啊，总共有多少人写？40个啊，不是一个人写。旧约圣经有多少个人名？315个。蓝鲸啊，啊，地球最大的啊，体积最大，最长有33公尺，啊，最重有190公吨，非常大。啊，藏传佛教至今有多少位活佛？有1700。啊，罗贯中嘛，就是写《三国演义》嘛，出生在1328年。那罗贯中版的《水浒传》，《水浒传》不是施耐庵嘛，有好几个版本啊，其中有一个是还有120回的。啊，鲸啊，有多少种类啊？鲸有两大类，一个是鲸有牙齿的，一个没有牙齿，须须啊，用它须来过滤为生，过那个过滤那个小虾米小东西啊，90种。而继承东罗马帝国的神圣罗马帝国建立于800年。所以西方啊，基本上就是希腊罗马。那罗马也分西罗马东罗马，西罗马是灭亡，然后接着东罗马，西罗马在梵蒂冈嘛，东罗马在土耳其嘛，拜占庭帝国嘛，然后东罗马也灭掉，然后就等一下德国啊，德国又有。他本来他的帝国跟罗马就没关系啊，他故意说我是继承者，主要神圣罗马帝国啊。苏东坡嘛，就发明东坡肉嘛啊，大文学家大文豪，活了64岁啊。苏联独裁的斯大林，小个子啊，1.62而已，个子小个子，看他脸好像不像个子一小啊。台湾以前有个警备总部啊，就白色恐怖的执行单位啊，公布高雄美丽岛事件涉案人数156人，还就是一件叫党外事件。啊，释迦牟尼曾经说过，佛教多少个法门？84000个法门啊！啊，这不是佛教，是佛教两个完全不一样。啊，释迦牟尼传法49年，摄氏30度等于华氏86度啊，铁的密度是水的几倍啊？8倍啊！铁达尼号沉没于哪一年啊？1912年啊，这几张图。